对，应该要这样。看一下啊。哇！一上班就下大雨，我的妈！我突然开啊，就最近都早上啊，刚刚是剪完影片才开台啊。昨天太晚了，昨天晚班太忙了就没有下班。哦，昨天晚班真的好忙了，而且学到好多。啊，我要把按键改掉，设定。语音聊天，这是语音啊。不，我想改语音诶，按键，你再改。像切蛋蛋吗？也不止切蛋蛋啊，很多啊。然后看我的记录档，我觉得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就是没办法把自己声音拉到很大，别人的啦，然后别人那边听也还 OK，可是我这边听就很惨。哦，找到了，次要这个，哎，正在被暴起，谁暴我？嗯？谁？谁在那边暴我？要来清洁了。下雨天，不用看动物了。早安，早安哦。加班费不用报啊，因为会给啊。且就是因为昨天晚上有上班，我现在从实习生变成主治医生了，我可以对动物开刀了。因为闹鬼，对啊，我刚被爆欸，很久上帝还是妈祖在偷爆我。这个医院不干净啊。感觉有死太多人或动物。这是 GTA，这个是 RP 的模式，角色扮演。我刚刚就是，我想一下哦，我10点被热起来，然后去楼下躺了一下，11点起床，然后11点开始剪片，剪到1点多，剪到1点半啊，才东西都弄好，然后就准备开台了。开，哎，好帅哦！现在会，我会上锁了，他医院只有3个阶级啊，就是院长，再来是什么？再来是什么忘记了？然后知道是主治医生，再来是实习医生，只有4个而已。你看，正在被包起。
有恶灵吗？你是谁？虽然我看不到你，但我相信你是友善的东西。拜托，我没有伤害过任何人，不要在我身边，让我不舒服。拜托，拜托。不要啊！我平时都在擦玻璃，种种花草，看看动物而已。拜托，我不知道这医院闹鬼。拜托，拜托。情绪在哪？我做错什么事了？跟我说一下。感谢超级留言，感谢夏西的29元，感谢感谢。啊，那警卫一定觉得我是白痴，在干嘛？原来这间医院闹鬼，你怎么没有跟我说？你也不知道闹鬼吗？刚刚我在那边被抱起来，你有被抱过的感觉吗？你有过吗？你有过温暖吗？你有家庭吗？你有喜欢的人吗？你说句话啊，我现在很害怕啊。而且那显示 bug 啊，根本没有人在抱你啊！哈哈，淡淡的冤魂。声音有点小，等我一下哦。抱起来要5秒啊，所以我刚刚就拼命跑啊。我还是留个单子给院长好啦，不然这闹鬼的事情，不知道院长知不知道。给院长，今天早上中班的时候。我只是想擦擦车子，突然有手摸到我屁股的感觉。我不知道是这间店、这间医院闹鬼，还是我大夜接早班太疲劳。总之，店长，这医院可能闹鬼，也可能是淡淡的冤魂，淡淡的哀伤。小心上。阿公不会是阿公啦，阿公一定看得到啊。诶，大太阳，还在下雨。我说摸屁股的部分啊，昨天才好笑，我一下班，我是拿下面罩穿便服，然后我就说我是小心肝，
男人说：“你是小心肝，怎么长得不像啊？”我把口罩戴上去之后，哦，有印象了，有印象了，有印象了，超好笑，认口罩的、欸。哎呦喂呀，我的饮料。雨天执勤可不可以加收500啊，院长？我跟院长报备，说下雨天执勤，我要加收钱，容易打滑，容易感冒，而且也容易出车祸。对啊，超好笑诶。昨天好消息是至少有一把电击枪了，这个可以让我，可以让我不会被三猫攻击啊。不然那天要救那个人，要等三猫走掉才能救诶。第一天的时候啊，好像就是救小猫的时候。我们那个谁，我高中老师他就说，有一个什么，他在看牙医的时候，这牙医就看起来超级超级帅，然后就讲话声音又很好听，然后要拿下口罩开始开单的时候，他整个就是。幻想破灭，因为说他说那什么，这个医师的那个鼻子很大，嘴唇又很厚，有的没的。我今天怎么这么早？哇，我昨天跟前天更早呢，莉莉。我来看蟑螂，哎，今天没蟑螂了，哎，嗨，没有，蟑螂嘞，蟑螂嘞，蟑螂嘞，改变姿势。这个是会吃人的垃圾桶，我学到了。倒在路边，那怎么打？我看一下哦。斜线，线19，然后井30，GO MING。完蛋了，没有按到。10公里，去死吧！这是包毒吧？太远了啦，你死回来更快啊！10公里，我看动物都比较开心诶，天啊！哦，怎么死这么远？这是医护该说的话。
要啊，要加哎、欸，来回就20公里了哎、欸，而且，啊，如果这20公里之间又有一个人受伤怎么办？你看，哇，我的妈！搞不好变成说早班的脾气是最火爆的，可是不危险，但口气会比较火爆。啊！感谢小吉点，这院缺不缺凤梨酥啊？凤梨酥是什么意思？我好像有听过凤梨酥的意思，可是我忘记了。在哪里呀、啊？还包赌是不是啊？哦，意思是很忙是吧？哦，你看就是这种狼，那个狼如果我的速度再慢一点的话，或快一点的话，一定撞得到它。有这样吗？再快一点的话，一定撞到它。每次经过这边都会只狼窜出来，欠撵。哎、欸欸，不要蛇形。感谢 follow。哦，我知道了啦，就是好像旺来的意思，对不对？什么生意兴隆啊之类的，我懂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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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啦，就是不能送凤梨啦，不能送一些有的没的，那是禁忌啦。想起来，想起来，想起来，感谢。哇，我开过来都已经领第二次薪水了，欸，怎么那么好赚呐、啊？兄弟，你死太远了，不能投诉我啊！医院离这边10公里哦，你不能跟院长投诉我哦。然后跟他解释一下。哎、欸，真的，这是太，真的，真的太远了。啊，芒果是什么？很忙的意思，就这样子吗？还是会落塞？不行啊，我的设定一开始不能乱凶人，我在里面就是要当个好人，当个很容易被欺负的人，不然我如果是一般 GTA 模式，我过去先给他几脚，然后给他几枪，再把他救起来，然后倒在路边，他怎么倒的啊？这一定是被人家撞的，就可能在。下车途中，然后突然打开门，就被撞了。好啦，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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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兄弟，还有呼吸吗？还有心跳吗？还有意识吗？我的手指好痛。好好好，你等我一下哦，帮你抢救一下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刚坐修车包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急着，我看到人家有那个车子坏掉，急着去，我就边骑边滑手机，撞到那个消防栓跌倒了。
哦，那你请你跟我到医院一趟哦。可是，你的我可不可以骑车来去手医指院？方我便可以吗？你刚去，不是说你手受伤吗？有点扭到啊，还是可以骑啊。可是哦，我好，现在那你手骑慢一的，点我哦。想你把的，它用不见。好好好好好。好，我去医院找你。要脱掉走，可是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啊。好，我先去医院哦，我会骑慢一点。好好好。10公里呀，大哥！看，他应该在床上躺着等我5分钟吧。我就顶多加收1000块嘛，然后我再判他说你有点轻微的发烧感冒，然后再开个感冒药，然后再加收，诶，等下我说什么？手指骨折，然后感冒药，再加上1000块的那个像那个什么，6公里以外的，对啊，长程要加钱，3公里，不是3公里啊，6公里要加，6公里以外就要加。可是我要反映一下，我要跟院长问说有没有更好的跑比较快的医护车。那这一台，你看，左摇一下，右摇一下，就已经快飘走了。而这台还没改哦。不是有别台吗？我不知道有几台诶。但是之前看院长的那个台，他有推荐一台，可是我游戏内不知道。我 RP 内不知道，所以我要找个时机，就是这个时机嘛，问问院长，说今天跑一个10公里的有点久，想问有没有推荐哪一台车，这样子，就这样问啊。很多剧情发展都要靠一些缘分跟机会才能接触到，像我这只角色到现在还不知道局长跟局长夫人死掉啊，因为毕竟是我来的前一天就出事了，还是来的当天就出事啊？反正就是我那时候是人不在城市内，所以我没有参加到。好好好，慢走慢走，感谢来看台。哦呦，有没有看到刚刚那只狼？就是这边都会有一只左右窜出来，同一只狼，我记得它的花色。结果哦，怎么同一只？没有啦，乱讲的啦，搞不好他们也是在打卡上班啦，有没有？哎，今天轮到你了，然后就往前冲。哎，电击枪到底伤害高不高啊？如果不高的话，我其实可以假装说我在麻醉动物，采他们的样本，等他们醒了之后就跑掉了，对不对？我这样就可以去割动物的蛋蛋，然后带回来给其他男生用，就没有蛋蛋之乱了。我就可以去割牛的啊、马的啊、猪的啊，都特别大颗。然后这样男生走起路来下面都鼓鼓的，然后女生就会觉得哇，好大！不是说手机呀、钱包会很大，钱包要够大。这样子，我总觉得走这边才对啊。我租的就好。
不然录的也可以啊，录的也够大啊。发生什么事情？怎么会有人跑掉？好的，那我们前面这边挂号一下哦。医院不能乱丢烟蒂哦。那请问没先有生，啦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根本没点着，我叫小龟。哦，好，那我们里面请。那手指还好吗？左手还右手？我的那个右手稍微拐到一下，好，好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你可能要事。帮我翘，帮我整一下骨，好，看好，好，照一好，下好。X 光看有什么问因为题。我要解释一下，因为我们超过6公里会加收1000块，先跟您说一下哦。好好，那这张床躺一下。你接近他，指着他就会上床了。我们这个床有魔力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我的右手，好好好，等忍耐一下哦。只有轻微的擦伤啦，然后里面好像有点骨头外掉了。那等一下帮你包一包，那你再定期回诊就好了。换药就可以了，好嘞。然后顺便帮你检查体温啊，因为刚刚下大雨，你可能淋了有点久，可以吗？好，你顺便检查一下我有没有睾丸癌。没有，这个不是我还专是我业自的，你己可能要晚上来，哦，对，因为动物的睾丸癌我那才你会的，看，人的话我不太会。那你的专业是哪方面？兽医。兽医怎么他妈的来？兽医怎么他妈在看我啊？我又不是兽，虽然我叫小龟，但我又不是乌龟。乌龟的蛋蛋我还没看过诶，你要让我看一下吗？可以稍微看一下。我看是蛮正常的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就好了。最近那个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两颗肿的特别大，哦，发吃情太了多吧？米，你应该吃的找会排个毒母乌了。龟去发泄一下了，因为发情期到了。知道乌那我，龟的那个是身体的3倍长吗？那肯定是的，难怪我感觉我一直都有第三只脚。好的，因为路途1000块，然后四肢擦伤1000块，再加上感冒药1200，这样总共3200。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那你再躺一下哦，再躺个。我先付你钱。好的，你再躺一下就好了。啊，因为早班有点无聊啊，所以可以陪你聊聊天，或陪我聊聊天啊。是有没有什么女巫师可以让我那个睾丸变回原状的？晚班会比较多。我们那这个两晚天上多了一个新的学妹，可以找找她，她很棒哦。哦。小他皮夫肤白嫩的吗？很白嫩，声音又好听。啊，那我那我那我那个我，你先加我手机。好的，好的，请问。
好，我给你好四了，四七零零，想问一四下四这个七图零要零告诉我吗？叫什么？哎，然后你直接打那个传简讯给我，告诉我叫什么。我要排毒的时候，我来那个找你介绍，看到底是谁。还是你有在做这行？男生是还行啦，反正有动就60嘛。我帮男生过有没猫有你？狗马排毒过啦。你的话不介意的话，我还是让专业的学姐来好了。晚上，我听说马你是怎么帮他排毒的？你可以用解仪释给我器听一啊，下。但是用仪器啊，先用一个假的木马，它就会趴上去，趴上去它那一条就会出来。出来之后呢，需要3到4个人去帮他，你懂的。因为有些需要他们的液体来那个，您懂的。因为有些马做儿生可意能，啊？当然啊，做兽医的啊。那你遇过最夸张的那个，这那个兽，这就是拯救那个动物的时候，遇到最夸张的事件是什么？啊，应该是熊猫吧，因为熊猫的那儿跟小拇指一样短啊，所以那个有点麻烦小啊。拇指，真的啊，熊猫多。那儿很小你说熊猫跟肥宅一样是欸。跟小指头一样。不是？那我问一下，熊猫有没有包茎的困扰？哎，没有，包茎太好神像奇就了！只有人才会有的困扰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一直有这方面困扰。哎，我们改医天哪院天。最近有割包的手术哦。我知道，改天我那个推荐他的医院做一下，不不过然要等一小下心。他已经活了30年了，啊，不过那个包皮虫还没有掀开过。小心看着不要少颗蛋蛋哦，要小心哦。最近我们蛋蛋不知道为怎么什会少颗么，蛋？这几天不知道为什么一直有男生的蛋蛋不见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啊。看你们有人在偷蛋蛋，你们怎样那个、哦？偷卖器官哦！不是我们，我也不知道，一直都有人来说，他们的蛋蛋不见啦，要移植啊之类的啊。哎，好危险哦！啊，我感觉我现在舒服多了。好，那你应该可以跑，反正只是伤到手啊你油门吹小力一点啊，怕你又肿起来。好。好啦，那慢走啦。不是戴耳机的熊猫啊，熊猫就真的那个很短哦，不然它们怎么发育？那个什么产量就特别低。像你看，这个病患就很配合我做检查，我就觉得还 OK。啊，哪像那个阿公什么一开始就草吗？干你的，怎么一大早就偷车贼？哇，锁车喽，没锁车子哦。哎，按完要怎么用啊？按完是这样点吗？只用吗？不是啊，你知道按完怎么用吗？贼躺在那 NPC，我很想处理他，手机拿出来，好的，然后嘞，哦，这个哦。
B 也不对吧？Bird 吗？啊，蛋蛋要讲什么？U E M E 吗？啊，算了，不要打了，怪怪的。为什么我又在被暴起？哎、欸，好恐怖哦！正在被暴起。请问听得到我说话吗？还有意识吗？我现在要对你进行人工呼吸哦，可能会有身体上的接触或是口对口的问题哦。啊，请你不要见怪哦。是说聊天是会挡住手机画面？真的啊，放哪边都不对啊，放右上啊会挡住钱啊。这儿，我看一下，我开个手机。会还是会挡，要放哪里啊？放这儿，可是放这会挡到那个，好了，给他报一次啊，放这会那个挡到那个怎样互动的那个，对吧？放哪都不对啊，放这边会挡到钱，放这边挡到手机，我先这样开好了。先 F4，然后再这样，再这样，好，你看，放这边挡到互动画面，放这边会挡到钱，放这边会挡到手机，所以你们择一嘛，要放哪里？顶多挡这个吧，组织意识下面，不是啊，好，放这边的话。打开手机，你看啊，如果有人打字的话，手机一半也会不见啊。好啦，先放这边啊。哎呀，这个人出门怎么没带钱的啊？因为很穷啊。这样还好，好吧，OK 就好。96，到处看看。下雨了。可恶！我要去抓个淋雨的人，回去做检查。现在就只有他没执勤。不要放不行啊！有时候你们。打字就很白痴啊，念出来的话就是那个公开处刑啊，啊，然后那些爆雷的就有证据了啊，对不对？让爆雷就有证据了，赖不掉啊，是不？哎，我来看一下车好了。救护车商店，应该不是这一台哦。哎、欸，有变便宜耶，是吗？哎、欸，有哎，这台便宜了5000块，那这一台嘞个十百千万，之前好像6500、6万5吧，65万吧，是这一台吗？感觉是这一台比较耐撞。啊，又60几万哦，我现在多少钱啊？21万，好，努力骗点钱。骗薪水，加油，我们行。诶，有人在纵火。哦，不是。
所以医院就只有两台车吗？我想确认是这个东西。那警察是不是有三台还是四台？如果是的话，我就拼这一台车啊。只是说拼这台车的话，我换职业，换职业这台车就没了嘛，对不对？Oh my god！好看 李佳琦老师，是吧？有没有人在淋雨啊？有没有人在淋雨啊？啊，我标题想改一下哎，然后我标题没有设定好，等一下哦，我忘记，医护早班，脚心肝。好了，我加个小心肝，香港医护。好啦，没事没事，就这样而已。黄西，想说刚来怎么没有声音，还有我的耳朵意外的调这样子。哦，你千万不要调到最大声哦，因为我真的会。不定时爆麦，那发生很好笑的事情，或是很恐怖的事情，我就会爆一下麦，所以要小心哦，要小心肝哦。晚上真的认识到比较多人啊，有互动到，真的感觉会比较开心一点啊。啊，白天没干那些无危险的事情，真的感觉没什么人会看啊。小猫离线了。爆麦还好，很不好哦。我其实自己本身受不了，就是爆麦啊。我曾经就是因为麦克风一直好不了，我有一阵子就是一直都不开麦讲话啊。虽然其他人都说还可以接受，还 OK，没有什么影响，但是我就是觉得不行。我自己本身就是讨厌爆麦，然后就是不想要害别人，这样子，懂吗？同理心已经被 我又不是故意的。啊，不是啊，啊，你们不是也是喜欢看人家被吓？被吓的话，总一定都会爆麦啊。不是太好笑、太夸张的东西也会笑，笑成这样子啊。哎、欸，我以前还不会笑，然后爆麦这么夸张哎。我以前顶多就是笑是很尖、很尖的笑，啊，反又不那个不会爆麦。昨天的蛋蛋纠纷，哎、欸，超乱的啊！而且昨天医院。病床直接躺满4到5个人呢、欸，这有史以来
我追这么久台，很少看到这种情况哎、欸。对啊，没有啊，我主要是在外面安抚安，那个不是参加开刀吧？那个我只是在旁边拿诶那个记事本在记录，然后还有什么？啊，最后那个是极限运动，在珠宝店上面极限运动，然后一直摔到头内出血。然后开刀在旁边安抚家那个亲属而已。我只有安抚亲属而已啊。而且我应该跟刘德华认一下，说小刀是你。你看这个城里面有三叔、阿星。跟刘德华，啊，刘德华是演小刀嘛，武侠。哎，我怎么标点标在这里啊？我来这边干嘛？我要来这儿干嘛？有人呢、欸？哦，好像刚刚那个、欸、小龟。什么无间道？我刚聊了什么东西？无间道？不是啦，赌侠。就是刘德华是小刀啊，周星驰是赌圣啊，吴孟达就是三叔啊，对吧？早安早安，龙五有啊，有那个啊龙饼呀，龙饼跟小五啊，龙五啊，是吧？没说错吧？我们啾啾。改变知识，要昨天忙了，我觉得。昨天的晚班就很像全联福利中心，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，就是不能说客人啊，就是三换一直来，然后我们这个可能就是收银机，然后昨天就是这三个满的，然后这边又躺了一个，然后下一个后面又有那种很像亲属啊，可是又很像在排队结账的，总共4台收银机。然后我们的人员就只有5个6个，哎，5个，啊，院长就是店长嘛，店长在帮忙处理，就可能客诉的问题在这边在处理，啊，然后这两个就是帮忙在那个结账，结得有点久，啊，我们有那种就是结账太久的话，会有请一个人帮忙装袋子，昨天就真的很像这样子大乱，而且声音又超级多，我想说哇哇哇哇，这个声音，这个声音，这个声音。我自行就医，昨天就突然，然后我们救到一半的时候，又突然又有大案子，对吧？就有那个急救，然后就一个人出去再去载，而且昨天医护是6个人上班哦。昨天其实不会算我啦，因为
我昨天真的只是上来好玩的，就只是想来听听看他们到底在干嘛。又一听不得了，6个小时就过了。我们说好的11点关台，到快4点才关台。然后我只睡了6个小时啊，就4点睡到10点就起来了。考虑转晚班了，没有啦，晚班人太多了，不需要。你看现在大家都转晚班啊，早班又缺人啊，对吧？懂吗？意义不能说哪边人多，谁又在抱我？哪边人多就去哪边做。像我讲的啊，有第一名就会有最后一名啊，我们就去当那个最后一名的角色嘛。我懂啦，我懂你的意思啦，我就是早晚班都做嘛。如果早班不累的话，我就是晚班就是，很常这样子啊。我之前在那个全联也是啊，或是美联社，就是早班我下班了，然后就是会再留在店里面再玩一下，帮忙再弄个东西啊，或啊，跟客人聊天啊。在结账的时候，还有客人问说你有没有？对啊，干，没看到，在刷，在逼，在忙，然后还硬要问说，啊，你们的卫生棉在哪里？然后讲一大堆，不是重点是可以问，但是就真的很忙。如果我们是有义务回答，但是你一回答，又要想想看你前面在结账的客人会不会瞪你？他说什么？明明是我先来的，我先结账，应该先处理我才对，要这样子。如果这客人 OK 说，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们先忙，他好像比较重要，先让他找东西，这样 OK。我是可以啦，因为做过服务业的话，同理心就会特别重。那像我每次去结账，可能柜台没人，我拿的东西可能真的等了快5分钟哦，然后那个补货的人看到我才跟我讲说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知道你很忙，没关系，你慢慢来，这样子。有些做过服务业的还会说，干你娘，我也做过服务，不，对不起，啊，他会做过服务业啊，然后为什么就你慢吞吞的，也有这样子的，我真的有遇过，啊，我骂脏话了，啊，10个客人9个澳，我跟你讲没那么少啦，100个客人99个澳啦，好啦，没有啦，就算你真的100个客人只有1个澳 K，你会真的也因为那个澳 K 影响你一整天的心情。诶，警车的声音，哎呦，赞哦！像这种状况，你看，医护执勤、警察执勤，然后技工执勤、计程车执勤，这样就真的是很棒，至少都各一啦，很棒哦！哎呦，我要把它关掉了，每次上线都要把我的 Steam 设成离线，不然右下角就跳出来，对吧？没有啊，真的讲个谢谢又不会少块肉，啊，只是口气都不好一点，啊，购物袋1块钱要跟我要，要跟我计较，才1块钱呢，我靠，1块钱也给我啊，你跟我计较干嘛？1块钱是钱呐，你不给我们钱，是我们要垫呢，然后又说我买这么多东西是不会给哦，哇，就很欠他们一样啊。每次都遇到同一个客人，都跟我讲说啊，买那么多东西都不给。我说干，你每次到你买那么多东西，你不会自己带购物袋哦？那么大的环保袋又不会少一块肉啊？自己买过的袋子，我还问说啊，你之前买过的袋子，说丢掉啦，用不到啊。哦，早安兽医，早安杰瑞。我捡昨天怪兽队打击的出来。我第一次剪呐，因为我从来没有剪辑过那个退取的。对啊，哦，1块钱意义在哪里？而且不是你啊，不是那个意义啊。你看哦，他也是贪小便宜，比如说他买的东西明明需要三块钱的袋子，他硬要用1块钱的袋子，他说1块钱的袋子就好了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这塞不下。然后塞完之后还剩超多东西，他说你会不会塞啊？这么大的东西，啊这么小袋子怎么可能装得下啊？我就，
我直接在柜台跟他使眼色，超不爽。然后我们店长就走出来说发生什么事情，我说没有，就问客人要不要3块袋子，他说不用，要1块钱。然后你看装不下，跟我熬。然后那个谁，我们店长就问说，不好意思，客人有这回事吗？然后客人就说没有啊，我就说我要袋子啊，他给我1块钱的袋子干嘛？然后我就讲了一句话，我们有录音哦。然后他又闭嘴了，说好了，不跟你计较了，给我3个。哎，又是你，不要走，就是你昨天的绿绿回来。啊，好吧，跑了。哦，反正只要讲到录音跟录影，他们就会怕。就算不怕的话，你就讲报警。他们说好啊，找苹果来啊。我说好啊，反正有录影存证啊。然后就说怎么等我客诉电话，有的没的。好啊，客诉电话真的收到了啊，但是苹果没有，从来没有来找过我啊。对啊，一直说什么我知道你们服务业最怕就是苹果啦。我说不会啊，不怕啊。啊，后来他就投诉我说什么讲话没有礼貌啊，还是什么的啊。哇，我那时候听我的录音档，那时候总公司有调出来。对啊，后面是我真的口气越来越差，但是我前面该讲都有讲啊。我说，请问有会员卡吗？啊，请问需要购物袋吗？因为你这个购物袋你自己手可能，因为他们很多瓶瓶罐罐跟玻璃，我想说你这样可能会不好拿，而且又是冰的，怕滑掉摔到地上。他说好。那给我1块钱的袋子，我都他是这样讲哦。讲完之后，我就开始在柜台，真的是跟那时候高雄那个一样发大财，然后翻白眼那个，我真的是在柜台翻。